Hello，各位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啾啾，欢迎来到开箱系列第2集。没错，我是啾啾，嘿嘿。没事啊，我们已经没有拍无声开箱，因为我发现无声开箱实在是太白痴了，所以就换回普通的开箱。可是其他系列应该没有改。我这频道改很多，可能过后会改更多，但是不用紧，只要会发影片就好。那我们今天要开箱的是，这个太大了。这个东西不给太大了，真的太大了。这个东西，这个盒子里面到底是什么呢？开了就知道，这是法兰士牌子送的吧，算送的一个东西。那我们来准备我们的刀，我们准备我们刀啊，算了，不用刀，我们直接徒手开它。有粘子，OK good， 不用粘，没有粘子。开！哇，好期待！诶，上面有点绿绿的，然后旁边是保丽龙，绿绿的。为什么诶？不要倒，抱歉，撞到三脚架。哎呀，这边，快点搬上来！哇，去！这个放旁边先。哎，里面还有这个纸，然后里面就空空了。来看一下这个东西，这个是什么来着？丢箱子里面，哎呀，飞出来！丢箱子里面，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本体，这个啊，飞出来。有一点像是太大，有点像是冰箱啊，看到吗？一下，本来是送的，等一下算了，拍到门那些就拍到，实在太大，我就把我相机移后一点啊，一下。这些是一些哔哩吧啦的东西，不要管它。空间有点乱，真的。然后这些黑黑的，不懂是什么。我懂，那时候那个油漆的时候不小心弄到。这就是我们的本体，打开来看。这个一个东西，然后一个机器，然后后面是一个机器，样板是还有一些开关插电的东西。这样吗？往外开，往外拉，就开了。哇，有一股塑料味。有一包这个插头，跟这个东西不懂是什么来的，就在里面。哎呀，放回去。那这是冰箱。可是如果这是冰箱的话，它应该会有一个排冰的排气的东西啊。然后这两个是铁钉，然后上面也是铁钉，都没有排气的。你看，放点先，然后有一个这一包东西，看里面有什么。里面是一个，我们现在用的这种，我们马来西亚用的这种插头，还有这个。然后这个是车的，可能这是车的冰箱哦，迷你车冰箱，哇，这是车的，这是我们现在家可以用的，我看一下能不能安装，安装了不懂它会不会冷呢？主要是，哇，很恐怖。会不会开会爆炸？因为这放了有点久。来，我去穿一下在那边的插头啊！等我一下子啊，剪片被带过啊！3、2 ，OK， 现在已经是 ，OK， 现在已经把它装上了电，然后这里就它的开关，开哦，
放大看，放大。OK， 这边，看这边，看，啊有了，有灯了，这是酷。旁边有出风，旁边有出风，可是不懂有没有人。有声音耶，有听见有声音。放一下啊，放一下啊，放一下啊。哎，现在还要手动，过后买了电脑就轻松了。哎，它真的是在动哎！啊，这真的是冰箱，这有一个酷哥 room。不懂它里面有没有人？不懂它里面有没有人？我开一下啊。我怕爆炸会电到我。没有人啊，那个，看我。这样我们等一个30分钟过后，看他会不会冷啊？看他会不会冷啊哈！30分钟过后见。OK， 30分钟过去了，可能现在的场景跟刚才有点不同，可能这边多一点，那边多一点，这边少一点，那边少一点，这边更乱了一点。因为我刚才打了一条刺激在墙上没有收拾，不过呢，这一个呢，它背后已经有点烧了，不懂它里面会不会冷啊？哎，这边有点冷感觉。开啊！哇！哎，冷哎！哎，真的冷哎！我之前还想没有那个洞讲。哦，它这里有可以看到里面的装置的东西啦，看到吗？没想到真的可以冷哎！只是不懂可不可以做冰块吧？我觉得不可能。可能过后我家装修了，会给我多一个工作室。有了工作室，我可能会把这个放在你那边呐。对啊，我刚才不是讲我买了电脑会很方便咩？我给你一个报告，我现在存了多少钱？现在存了1300多块钱，是不是很赞 ？OK， 喜欢的影片请点个喜欢，也别忘订阅我。我是杰就，大家再会了，拜拜。